缠缠绵绵，果汁分你一半，爱相互分担。长路漫漫，磕磕磕磕磕磕绊绊，果汁分你一半。今晚多美满，约会相当浪漫，我果汁分你一半。偶尔我会翻脸把这段错过去，我念下一段吧。不是，偶尔我也会烦，脸色说翻就翻。哦，那为什么不给我贴一个逗号呢？对，偶尔啊，我也会烦，脸色说翻就翻，果汁儿分你一半。就算怎么艰难，也要保持乐观，我果汁分你一半。你念到哪儿了？我为什么找不到了？你要那个那个那个，那我就给你那个那个。想看完整版小品吗？不用东翻西找，你想看的小品全在这里。赵家班、德云社、开心麻花，应有尽有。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。选择公众号，搜索框输入 DV5199， 关注九妹搞笑小品。我们的小品都是最新最搞笑的，一定要记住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DV5199。每晚7:30，美女小编和你不见不散哦。